请收看《卫星世界》，六祖大师法宝大经。善意识，各位善信大德，十方法界有缘无缘，有情无情众生，阿弥陀佛。咱即节啊，继续个风水真经啊，哈，来滴甲谈到这禅，哈禅，现在禅呢，哈，咱的禅宗啊大师啊，哈禅宗的六祖，哈慧能大法师啊。咱即节咧，嘛继续过来讲六祖大师法宝大经。六祖大师法宝大经，顶节咧讲到讲，咱人伫世间，世人生死事大，好，咱大家爱，咱大家干咱每一天，干咱拢要求福田，求福田，哈，拢要求出世，迄个出世苦海。好，出离生死的苦海，好，接着咱无智慧，好，咱自性，假使咱自性那未去的时，你要对福田落求。我讲啊，我就要叫种爱来生的福田。嘿，你若无悟的时啊，来生啥你唔知，嘿，做动物投胎啥，你要福田落得好滴。有啦，那这出世做猪啊吼，人创互咱食啦。创牛啦，啊！你出世牛，然后做人食啦。啊，创狗啊啦，你啊遐做出世波斯猫吼，啊，你啉落去，人创较好，甲你摸去含房间面做你困。啊，若无出世波斯猫，啊，出世波斯猫出你个非洲啊，含食无当食的，做波斯猫。哦，真正，咱有个信徒老师，我袂做人啊啦，我想要来做猪，做狗啊吼，咱只狗足幸福个了。哇，你有看到拉力国吼，你来出世做嘿吼。哈哈，含天公都咧赞同，哈哈，你讲咧赞同，哈，所以你在拉力国咧，要倒去什么福报咧？哦，啊，我你若出世大量哦，哎呦，老广的吼，行路狗仔草啊无路哟，你若出世有台咧，出世当草，出世当草的，对无？啊，食狗啊遐济，对无？出世狗那一定都是，好滴，会当我的教练员咧，这自性入迷啊！咱的自性入迷啊，福何可求呢？福田要对咱求呢？无可能，哈、哦，无可能啊！你定国去自看智慧，各位今日开始等于家己看家己智慧，对内底看，观照、观照、自看智慧。那出自本心，哈、哦，出家的本心不一性，找各位恁每个人内在的本性。问到底我是啥人？家己是啥人？每一工若有时间来用，就问我到底我是啥人？所以，咱有一句禅宗有一句话啊：未生之前我啥人？我是啥？还未生我以前我是啥人？生我以后我即摆阁是啥人？死了以后我阁是啥人？各位你捌问过无？捌问过？问讲我还未生我以前我是啥？哈，生我以后，爸母生我以后，我是谁？哈，啊，死了以后，我是谁？啥人？冇问过嘛？各位啊，哈，这就是慧能咱的五祖大法师啊，出自本心不二之性啊，哈，看智慧，哈，出提家你自己本心不二的大智慧，哈，各做一枝青乌汉，各人做一个枝啦。
来给我看嘛，来给我看，五朵花。个人来就看，日五代义啊，护念依法为第六代祖。好、哦，那是五六代义啊，护念这或者法义和你传法和做主持，做主持就对。咱有一个信徒啦，哈、哦，哎，耶稣啊，呀，一直摸一件事。当时啊，哈、哦，当时啊。啊，师父要咧破病的时啊，哈，或者破病的时，啊，伊就希望讲，还袂破病之前，希望讲啊，伊在底下会做主持。到尾啊，你看，师父呢，主持那像袂好做啊，袂好做主持啊，哈，袂好做主持咧，伊就从徒弟遐，徒弟啊，甲拐两三个走，甲拐两三个走，家己就去，哈，要去作用一间精舍，哈，等下个诶，师父要往生的时啊。交代迄个师傅啊，迄、那个上无重用的，迄个做主持上无重用的，迄、那个，人个看上无重用的，但是请来做主持，伊呐心直啊，心直无弯翘，好出于做上来做主持。啊，你主持伊交代师傅啊，甲交代讲，你呐以后嘞吼，众生来信道来吼，你呐无人敢讲，你着尽量泡茶请伊倒啊，泡茶请众生，吼，你着要泡的时间都阿弥陀佛咯。阿弥陀佛了，啊，请着啊，阿弥陀佛了，吃茶哦，这就发啦，这就是发呢。哦，你也要开，也要起庙，也要开庙吼，无一定讲讲一大串的理由了。那众生信徒来啊，你甲添一杯茶啊，啊，你茶在泡嘞，茶米在阿弥陀佛心内，阿弥陀佛，烧水加了阿弥陀佛，哈、哦，你要添出来阿弥陀佛，啊，你请的阿弥陀佛，嘿，嘿，都在加持啊了。各位啊，我迄阵叫叫阿你师傅请，奇怪，伊茶不会发，不会发亮。伊讲，哎呦，张先生，我吼拢无收啦，我拢无收，我唔捌。好，我哎呦，师傅啊，你安尼吼，你安讲，我就袂晓啊。好，我就袂晓，我这囡仔人唔知要安尼修行，我袂晓啊。因为嘛，空中妙友啊，空中妙友，哦，干那即句话就够啊。空中妙友，阿得啊，食茶啦，来，阿弥陀佛咯。食茶啦，阿弥陀佛咯，啊茶泡泡就请，啊看伊杯仔内底花亮，啊杯仔底有浮莲花，嘿足奇怪，足大绿的莲花，好、哦，我对这事我足尊敬，我哦，是一个修行者安尼，足谦虚的就对，好、哦，所以有修行啊，伊无一定讲爱有啥物大迄条做大要领，一点心，哈、哦，所以六祖来讲，处家的本心的不折地的性啊。不择性的智慧啊，做一日记，做一首诗啊，开悟内心的开悟，互伊看。那有大符合这意啊，也是整个大这种大圆满的大智慧的事啊，就付这个叫做做事，做的做这个叫做主持就对哈。第六代做会速会急速去，火急速去，哈，不得自持自灭杀的耽误。这点这犯的吼，所以呐，有太过的师父讲的话啊，是确实，真真不可思议。会急速去，火急速去，不得自哈迟滞。要开悟，你要找家的心，爱用像火遐尼急去，莫有耽误，紧着对向内心去找，莫停顿，莫讲哦，我他妈发一滴对啊，我有做做书啊未，啥拢莫停。紧嘞，像火咧，呼一个光啊！马上对待本光、本心甲照光，对本心啊，家己本性、本心光照光出来，啊，你就有法度，哈、啊，不得止这个停留，袂使停留，袂使咧耽误就对。袂使耽误，所以这个法呢，就是讲袂使耽误。你要开悟的境界，开悟的境界，就爱像跟刹一刹那之间，阿弥陀想啦。所以思量这不重用啊，你若想啊，去牛啊，去考虑啊，都无重用啊啦，迄都唔对去啊，迄都唔对去啊。吼、哦，这个经过是，咱的五祖啊，吼、哦、五祖啊，将这个法啦、啊，五祖啊，将这个法啦、啊。整个的精神啊，就是讲，火急速去，不得哈停留，哈，
就是意思说开悟的就是顿悟啦，就顿悟幻蒙，顿悟马上一刹那之间没有思考了，无个停留，没有个精神的再三考虑，无个时压个，无个啥拢无得着，所以开悟的境界听。过去我爱过去谈研究地理易经嘛是同款安尼，顿悟啊顿悟哈，数量即不重要啊，见性之人啊言下便见，那有见性的人啊，看了本来家己的智慧，看了家己的人啊，言下思见。现在我讲了，各位已经爱看到家己啊。各位听我讲这段话，应该爱看到家己啊。免讲等于搁想哦，过去我是啥人，现在我是以后我是啥人，免安尼，马上就已经啦，有五个人，现在已经看到家己。若如是者，论道上人啊，亦得见之。有这种的见性的人啊，无论你的身边，论道上人要修正嘛好，人来见你嘛好，还是轮流给你挑战，智慧给你挑战都嘛好，这些人哈也得见之啊，你嘛我都见到家己的本性。讲到是六祖慧能大师，那五祖讲。现在时时看到家己的智慧，看家己的本心，看家己的心，啊！但莫停，莫停，哈、啊，莫停留，爱像光遐尼紧，摄到去马上爱来看家己去，卖无时啊讲哦，搁又抽图，唔通搁抽图，哈、啊！啊，见性的人啊，你啊见性的人啦、啊，在任何环境啊。马上见，现在假使我讲这经，吼，将这个经法子讲出来以后呢，现在在撞回人，吼，还是现在走路在行人、开车的人，或者呢，现在伫一直走在跟人起相拍嘛好，还是在劳动，还是去水淹着，还是吼在去火烧着，听到这个法的时啊，马上顿悟，同款会当见性，嘛是同款会当见性，哦。即，咱五祖讲这法啊，是确实哦，真真正正会精。好，所以咱即摆在讲这天顶的单雷公，自讲这呢六祖坛经开始讲的单雷公，吼，即个各位若有顿悟者，就像雷安尼着着，砰砰叫，开悟就是单雷公啊。各位，这些当时啊，我唔敢开悟，但是啊，我一直念佛的是，一刹那砰一声，就像单雷安尼作大声，砰一开，砰一声。拢到头到尾变五声，一声、两声、三声、四声、五声。你按讲咧，五指山咧，一扑一劈一变变五声，足大声，咱是单雷公啊变，比这较大声咧。吼、哦，到这雷啊，等下咱脑海内咧，咱定落时啊，这变个声更较大声。啊，变个上尾个声上大声，变了，那像一个像飞轮机吼，特别爆炸，恁这降落伞噗一跳出来咧，就撞出来啊。好、哦，咱就马上好、哦，所以。在任何环境，诶，环境拢是爱顿悟，拢是爱顿悟，哈、哦，嘿，将得初分，哈、哦，个人，哈、哦，遐侪地主啊，哈、哦，将得初分啊，替二弟兄，大家好，走了以后咧，哈、哦，个人等于不如伊俩，哈、哦，互相烧，啊，问来问去，讲来讲去就对啦，哈、哦，五顶众人不失精心，用意作计啊。将天回想又何有何所益啊？身受上座，现为教授师，必是他得五辈满足吉祥，昂扬心力啊！诸人应闻语，吼、哦，这该种是心落定的感恩呐、啊。我等以后以至授师，何患作记呢？所以是无开悟的种是种地主啊，有够可怜。对、哦，有够可怜。所以各位地主啊，从我提了以后咧，哈，就话就讲啊，讲咧啊，阮大家啊，吼，免用费遐大个心啦，吼，免去清内底个心个清气啊，免内底心个清好清气啦，嘛无必要。内底啦吼，爱怎么看家己智慧啦，嘛免去找本性，免找佛性，拢免了就对啦。啊，艰苦。用心计较来做这记呢？哈，咱就将天回想讲，咱将天回想呢，有何所益啊？哈，咱这都未晓啊，啊，那个起码无效。意思讲，新秀上座，现在新秀都是咱的老师啊，教授咱的车啊，变成啊老师，我即摆讲这经，也是讲风水经、易经，
讲煞咧，交代地主代替我讲，伊后个人哦，就是讲当即个伊爸咧传呼替我讲，下姐姐老师，变做下咱这中文啊，现在第一咧哦，伊迄个元东啊，好大迄个大地主啊，因为人伊想啊，以后一定咧，即个叫做哎，即个叫做伊爸啊，可能会传呼伊。好，都拢啊想啊，咱都免啦，免认真啦。后摆都伊有甲咱带都好啊，安大师兄安尼都好啊，都拢老师器重伊啊啦。哈哈，唔是安尼，不是那么一回事啊。可是大家遐，遐都是只地主修行，无看破生死的苦海的问题，无看破生死，哈，遐就是蒙海胎、蒙拖、蒙拖就对。哈，新秀上座现任教授师，大家就那个新秀都因为即摆呢教授的老师啊。哈、哦，一定是一定的，这个位啊，法医啊，和医官啊，哈、哦，这个祖师啊，一定一定的，必须一定的，五倍满足，哈、哦，咱大家慢慢啊做啦，慢慢来啦，慢慢写啦，慢慢写这吼、哦，慢慢做这记吼、哦，做这书就对啦，做这诗啊，哈、哦，咱卖啊，往用心力，咱都某某新秀哈，新秀大师啊，我教恁教啊，哈、哦，咱哪有法度作弊较敖呢？无可能嘛。哈，咱就啊，直接阿摆就叫这个新秀，哈，叫新秀会能做伊，咱的老师继续对就好啊。咱就无必要，就家己来做啊，较艰苦。啊，去五，等要对找智慧呢？啊，智慧对找呢？等要对找家己心呢？要对找自性呢？哈，哪有可能呢？哈，所以经过呢，像安尼就大家都放下耍，哈，想啊，新秀是伊的啊，去做头啊。等派推派太代表，甲师傅去呢，夹过车啦，吼，安尼就好啊。家己咪讲讲，众人啊，听到这讲吼，拢点点就点样。听有的人哦，伫讲拄只遐呢，种地主点样，所以拢唔敢喘气，吼、哦，感恩啊，就大家共款拢讲，我等以后吼，以后以至受书何还作记呢？大家。同款就讲，嘿对啦，咱以后吼，咱以后新秀吼，做咱的老师都好啊嘛，咱做伊咧，做咱师傅吼，带咱都好啊，咱哪着遐尼烦恼，和遐找苦恼来做只记呢？何烦做记呢？哦，这就是，这是一个道场啊，下着观念就是安尼，所以人拢唔知，拢未了解讲，生死是自己的事，唔是谁有法度来代替，师傅无法度代替咱的生死。哈，师父无法度决定咱的生死，佛无法度决定咱的生死。会当决定咱的生死，就是咱个心，咱的心会当决定咱个生死。所以啊，咱爱时时看家己，对内心看家己的智慧，看家己的本性，我是啥人，随时反省内底看。哈，安尼是啊，安咱呢要开悟就较紧。嘿，新秀，属于咱新秀啊，哈。伊就想足久，都啊想，都啊想，想足久啊，吼！伊讲啊，主人不停机者，为我以他为教授师，我是做机将停回想，若不停机啊，何会想啊？回想如何在我心中更改深浅呢？我听机以求法即善呐，吼！灭所即恶，吼！恰当凡心夺其性位，哈，识别啊，哈，若不听机啊，将不得法，大难啊，这是确实出点问题咯，吼，确实大问题咯。那顶日礼拜，我讲啊出点问题，得空大过，吼，爱家地主啊，甲做做一个课题化，结果也未人做，吼，我等下要反省反省啊，我这反省反省。好，再三的想啊，想出来，迄都拢想慢去啊，迷糊哦。好，一下子之间顿悟，一看马上顿悟，头到尾，无几分钟爱总写出来，爱总画出来。啊，走风大过，得风大过的是，伊所有一切的因缘果的吼，马上出来写出来就不用超过五分钟，差不多安那都知。吼、哦，这就是，这更加两分钟就写出来。哦，所以就是见性，爱见性就对。
先修，吼、哦，这大师兄就对啦，吼、哦，这真正再三的想想来想去，一直哇，希望主人不停记着讲，各位啊，一条各人，恁若唔停这记啊，这首诗啊，唔做这诗的事啊，为我甲把以他为教授书，我是做记将天回收啊，吼、哦，你讲安尼啦，大家既然都。我是做伊大家的教授书吼，啊，我需要做只字来互回收看。甲书若无要，只做只诗啊，做只诗，无要做诗，会听互这师傅啊，会是好看是。那么师傅哪知影我的心中境界深浅呢？知影是这个师傅啦，知影我心中境界是深啊浅的，那无可能的代志嘛。哈、哦，我听其意求法即身啦。我若假使现在我听这个诗啊，听诗何师傅的诗啊，求法，我要求法，就是善。那什么求要找祖，就是恶。要爱这得到这个位的时，就起恶念。迄就错哦，去神秀大神秀大师啊，确实伊个法啦，确实原来是顿悟的人，足慈悲。吼、哦，伊讲我咧，即摆我做这事要何师傅，吼、哦、何和尚，我若假使求法咧，要求法，就是善，就是善意，哈、哦，就是啥？假使我心念呐走出讲，我来求我，因为要师傅甲讲说，若做死起来，伊闹下的时要化作。第六代祖师，吼，第六代祖师，甲只伊啊，吼，一半一半啦，要传法的时啊，我若有这想法的时啊，为恶啊，都是恶念啊，这安尼就又唔对去啊。可见神秀大师啊，伊的心啊，吼，这法啦，精进的修行啊，吼，咱嘛由此可见一般啦。去动凡心，要甲凡心独去性位，佮有啥差别呢？我假使讲，我现在做这事，要互师父。因为师父咧看了我讲这个诗啊，为求法，我来求法的观念，确实足好诶。若是讲啊，我着为着这个咧求法，要来为着要爱得着一个叫做第六代祖师啊，第六代祖师伊把它传承的事啊，我甲普通人诶去夺取圣位啦，夺取这个叫做皇帝位诶，是敢有啥共款呢？共款就对，等于去夺这个皇帝位共款就对。哦、所以心修足为难呐、啊，吼、哦，确实也真正有咧修。若、啊、不停机啊，假使我若无听这本这诗，吼、哦，何师傅在的时啊，将不得法，我永远一世人都无法到得到这个法，我得到师傅要传这个法号啊。好、哦，大难大难，唉，是真困难，是真难呐、啊，大难大难呐、啊，大难大难呐、啊，吼、哦，无简单呐、啊，吼、哦，所以要将这个法啊传予人是无简单。啊，那种东西啊，啊，师傅啊，师傅啊，做书呀、啊，要传法他呀、啊。有诶传法是用不用我看甲讲，叫来看讲，看讲看讲传法哦。啊，有诶用骂哦，用骂甲伊传法，有诶用赶诶就传法，用赶甲吼出来传法。好、啊，啊，结果做书啊，伊甲传法就安尼传，用拐啊桥过，拐啊单条，好啊，这就误误着。叫鬼怪蛋雕，哈、啊！叫鬼怪蛋雕，你爱搞你去个，爱个叫鬼怪蛋雕，哈、啊！就爱个哦，安尼我知，谢谢，顶你，好谢，哈、啊！所以开始的，这叫做一切作一经啊，哈、啊！这经啊，这法啦、啊，圣贤啊，这经啦、啊，哦，一看呐、啊，哈、啊，就连贯性提出来。那么叫鬼怪蛋雕是什么？过去心不可得，你爱下过去心啊。现在心不可得啦，未来心不可得，就是这意思啊。吼、哦，叫鬼怪啊单调，你莫执咧啊，你就无路用个物件。所有烦恼杂啊单调，会予咱伫世间会予咱烦恼着个物件，会咱绑着咱个心烦恼着个物件，一切啊单调，莫执。叫鬼的，所有一切一法啊，你讲这个法，法无定法，法无定法。意思是法无定法，你說哦，现在我一直哦上这经我会当开悟，嘿，你一直认为我上这经会开悟，你就叫鬼怪还佫夹条咧，
哈，你听听我，我啦阿个，那么呢，叫我上对镜呢，给叫牛，上尾让他过了，误了马上过，单调，你唔好，好我一本镜都抹掉，但只真是吼，修一个修行吼，佛祖吼，吼关系我人了。关系我歹呢，关咧好，阿弥陀佛咯。我咧阮师父上啦，我咧修啦，我哦爱修行都爱安怎啦？我哎呦，迄都桥过拐啊个牙条条，船客过船牙头壳顶吼，牙咧狂狂撞都对啦。哈，迄未开悟，未开悟诶，各位啊，恁不要看哦，佛祖派大官就是哦，佛祖用大粒诶，咱有一个信徒来，佛祖用派大粒诶，上大粒诶，吼哦。这一份大书诶，无人排遐大粒，吼、哦！我吼，若来排清水，我开五，我大，我大，吼、哦！迄毋是真正会开五诶，啊！那么呢，最众生安尼排呢，伊诶代志，你看到桥，你甲我中间，比如你身躯摕一万块诶，手钱摕一万块，这是桥。你看咧，你叫你会开掉，你无啊个始终啊，只伊会给你手一万块咧，迄就是拐啊咧，爱注意咧，拐啊夹条咧，甩不掉，你干呐烦恼咧，叫拐拐啊单掉，所以一切法法无定法，法无定法，个人各位个心去领悟，个心去领悟，吼、哦，所以咱咧，五祖啊，这个问题啊，吼、哦，叫人关心自照，关心自照了，哈、哦。五祖当前啊，有波浪三经啊，哈，而且强风罗定威，哈，如尊法啦，哈，莲家经变相，哈，及五祖黑灭道，这五祖黑灭道啦，要来头到尾做嘞，流传供养啊，要将它写出来，哈，有这叫做，当前啦，哈，有迄个有三经波浪回廊就对啦，有回廊嘞，哈，有三经。哈，三经回廊嘞哈，用经啊就对啦哈，迄展示间就对啦哈。啊，要供奉嘞，迄号做罗定的画卢尊化将足珍贵东西名人，哈，罗定的画啦。啊，莲家经伊画只那楞伽经，莲家去楞伽经一变相哈，变相就是伊的流程就对啦。好，讲五祖黑庙黑庙道，咱对初祖。二祖三祖四祖五祖来到五祖，迄面迄个流传的道呢，流传要予大家供养，三祖供养呢，提供予各位来尊敬，三祖供养，提供予各位来尊敬，吼，依法来修持，来修行啊，和供养，哈，先修做基一时行义啊，速度欲行啊，哈，行至当前啊，心中弘佛。啊！偏心下官老，依听不得啦。讲咱新秀啊，新秀大师啊，吼，大地主啊，做基础这事做成以后呢，足侪个拢要跳回想去看，吼、哦，回想看。佮但是呢，拢心中啊，风风火火啦，啊，你偏心老官啦，依听不得啦，吼、哦，拢是唔敢提吼，这条都回想拢提袂成就对。有个人啊，那都即种嘞，就种个五祖哦，你新秀啦，就是较输啦，所以唔敢啦，迄唔是这個意思。新秀以往有见性，咪无见性，见性的境界咱咪无相像，所以才惊来惊去啊，惊来惊去。告诉我们讲，咱弱势啊，无大智慧，无把握啊，做任何代志无法度真正干净利落，无法度干脆，无法度干净利落。哈，遍身光枯寒老个安尼啦，啊，听袂是心中风风火火啦。个就是咱若无实实在在修啊，咱无实修的时啊，等到时间到，你要用诶，都无啊。哦，迄就艰苦了，艰苦了。啊，我地主啊，我讲啊，某人哦，我这一个饭吼，我传互你啊，你也用得去斗相。哎呦，坏啦，我下摆我无要食，无要靠这个饭食，我无要食这饭，我无叫你靠食这饭。哦，无去食这，哦，结果呢，只要若出来，人就会问啊，吼、哦，你对老师对足久的吼、哦，就问啊，哎呀 ，SOS 啊，但哎呀，我袂晓，我就老电话老师啊，要安怎？哎呦，要安怎呢？我讲我唔知啊，
我唔知道，哦，你家己翕下啦。哎呦，你甲讲咧，后摆我无我袂晓啦，你家己讲就好啊。哦，死狗只爱杂杂，但是啊，咱有这因缘啊，有足侪因缘，护法身上天龙护法啦，天龙八部护法啦，会照足侪足侪出头咧，真侪出头咧，甲你考试考得较有咧，互你逼甲你，互你去走去走去无咯，面啊面夹袂起来，头夹袂起来，无紧诶紧诶，精神袂通。哦，所以各位啊，不要小看，莫讲啊，我秘山倒啊，秘石就是倒啊，免啦，我免学啦，无要紧啦。哎呦，人也袂找我，嘿，三不五时啊，恁若要，恁若惊人找，我就出一个问题啦，较人较骨来找恁嘞，吼，恁就到尾是一个头都举无咯，哈，迄阵你无精进就袂使咧。哦，各位，迄得告诉我们呐，平时一精进啊，无啊时啊。哈，到时啊，你着心中惶惶恐恐啊，唔知要安怎迄阵，吼，规副肝都大了肝、细了肝，恁病这一切正常诶，吼、哦，这先生啊，前后经四日、前两三四日啊，吼、哦，一十三、十到十三度，天气不得啊，前后四天啊，吼、哦，前后四天呢，拄迄个来要这个机啊，死啊要停哦，似乎袂行。前后四日有一个意味，就是四圣地，就是叫生老病死，生老病死啊。从开始生，哈、哦，升起第一个观念，我生，哈、哦，升起我就要来，哦，要来做好啊。我就收起来，升起做好啊，这死好啊。啊，倒嘞，啊，一直化解，我才又个无法度，无法度安全安全。啊，病嘞，我发觉讲，哇，这部戏啊，内底有瑕疵。哈，生老病死，死了，哎呀，干了，意志消沉，意志消沉，无法度嘞，将这那心这师傅嘞，叫我做这死的，会当停开嘞，吼，所以前后家直直都拉手是行四日，哈，啊都行十三遍，受那的输伊啦，心受啦，所以伊就开始就是嘛咯，开始了，不如向龙下输掉啦，写哩。这个回廊啊，吼，走廊下骹甲写嘞，吼，将他回想，将是他日啊，以后若回想经过的时啊，伊所看到的是，忽然到吼，忽然那个发哦，足好的时啊，吼，即出今日出来甲师傅顶礼，来礼拜师傅，啊，温习修道，即迄阵就哦，即我写我做诶。即卖都差不多真济安尼，哦，写写咧吼，啊无地名，啊写人歹势，干脆甲写伊吼，然后书看回想看，然后哦足好个事，写出来讲哦即款，若无好个事，身边啊即毋是我写个，无听下就好了了呀。但是呢，即一点厉害关系就是心，咱个心个不安，并无讲哇你回想有来看无来看，是不？因为自回想。开始叫咱写的是写这首诗嘞，将咱的等于成果啦，悟道的成果啊，写这首开始心就不安啦，不安噶含挂里边写里边，心嘛不安，回想啊，吼、哦，等下互伊看。噶所以呐，噶咱赞叹的是心嘛不安，无赞叹心嘛不安，所以啊，这是真大内底禅真深一只嘿。热度不堪嘛、啊，往向。山中数年啊，甲师傅啦，甲讲这是做这事啊，无好的事啊，无开悟的事啊，不堪吼、哦，这里、个、不堪咱的作为咱的来这里、个、是未看的就对啦，未看的事啊，往回向山中数年，往回啦，伊啦和起来山顶啊，起来道场啊，来遐一年受润礼拜，受众生啊，所有地主师弟的师弟，遮侪人在拜。吼、哦，礼拜敬修好多啊，到底是咧修什么多呢？吼、哦，家人嘛，反省多倒来啊，反省多倒来，吼、哦，我有当时嘛爱想，啊、哦，老师啊，我顶你，哇、哦，拜托你，莫我要跳边啊，如果唔跳边，我要跳边啊，我你莫安呢，伊讲啊，老师是惊啥？啊，若要给你，哦，我去徛底啊，要给你拜呢，哎呦，我惭愧，吼、哦，我唔知要啥物件给你，哦，唔知要，吼、哦，我受人礼拜敬修好多呢，吼、哦，往回向山，哎。往向山中数年，受人礼拜，敬受好多呢，予人感觉真有礼敬，吼、哦，还来礼敬尊敬呢。那是修啥呢？吼、哦，所以新修确实也修的法门啦，修的法门是渐进的法门，哈、哦，渐进的法门啊。是呀，三更不
是人的啦，三更半暝乌暗的时啊，不是人的自家的一个灯啦。司机伊南龙南龙壁经啊啦，吼、哦，听心所见啦，听心所见啦，将伊所写的吼，是写的暗三更半暝啦吼，毕业的吼，那个写伊迄个回龙遐写的吼，啊，那吼将写心啊，伊的心啊所看到的向来看嘛。师父讲，等下头，今仔话，大家等下看家己智慧，看家己自信，看是啥人，看家己啥人，啊，要看啥人呢？唔知要想我是啥人啊？那么写这个诗啊，所以用暗时三更半暝啊写，告诉我们暗时三更半暝写，表示要无见性，要无看到家己，要乌乌暗暗无看到家己，所以啊，无形中啊，它有意识的，伊是暗三更半暝乌暗会写一只诗啊。来，一个后背哦，舒服看，哦，舒服看。记啊，吼，这个诗所讲，心是菩提树啦，心如明镜台，身体是菩提树，心如明镜台，时时勤拂拭，哈，勿使惹尘埃。受书记了，哈，咱的新秀大师啊，记写了以后嘞，哎，便却归房了，都等于困啦，哈，人中人拢唔知。哈、哦，想，咱的心想啦，搁一直搁想，嘿，无人知来讲，但是家己心知。人知不知天知，地知天不知，地不知人不知，我心家己知，我心知家己知影咧。啊、哦，所以咱的释迦牟尼佛啊，释迦牟尼佛叫咱修行的法啦、啊，要依心修的法去修，很容易见性，好、哦，很容易见性的对。个咧，你释迦牟尼佛啦，伊叫咱做反省忏悔，吼，因为咱足济代志咧吼，别人唔知，天嘛唔知，地嘛唔知，我家己知，咱家己来用了，家己反省，家己反省，家己对内底家己去想家己，看家己过去做对还唔对，反省家己，对自己来反省，吼，所以这就是对心去反省，五祖明日见其欢喜，哈、哦，这五依法有缘呐、啊，日眼不堪啊，自是五迷啊，宿业众障障中不合得法，不合得法，性意难测，当中属于啊，坐卧不安呐、啊，直到五更。确实，那新秀是一大人格、大人格者，哈、哦，那新秀大师。哦，这个实现伫世间呐、啊，实现伫世间，实现伫庄严嘛。哦，心想大师啊，伊嘛是一个实现伫遐，并唔是讲伊无开悟，并唔是讲伊慧根较低，这是伫实现伫世间。哈、哦，两极化代，两极化代志，以后我会去讲哈。咱的只要身体，咱的心，哈、哦，咱的心就是菩提树，那一张树啊，哈、哦。心如明镜台，咱的心那是一七清气的镜，一个镜台，好、哦，咱一个镜台。时时清楚是时时，甲半好清气，无好垃圾去，咱就会当看到家己的心。吼、哦，就是讲咱的人身体，咱的身体就是一张树，菩提树。啊，心就是那一个台，咱的心是咱心肝啦，吼，就那是这面一个镜台啊，一个镜台在里啊，好，啊，无时时勤拂拭，时时的安那拭落清气，哈，无好食就垃圾啊，安那就会当看到家己啊啦，就会当看到镜内底家己啊，这真注意哦，这句，咱提镜照看嘛啦，镜照嘞。啊，时时行咧就看到家己，看到还是回去去看自己嘛，看家己内底看袂，那个比如讲安乐心，都是一个镜台，吼、哦，啊，都因为都足侪东东垃圾，咱的世间啊，都是生老病死苦，啊，就贪嗔痴，贪，吼、哦，熬贪，你讲力量无够，硬要做偌济，贪，熬生气，无智慧，吼、哦，咱人上惊无智慧。咱人若老咧，上惊无智慧；老若无智慧，迄上可怜。
那么老的有智慧的方法是怎样呢？广结善缘，广结善缘，咱是尊敬所有的人，咱尊敬人，广结善缘，广结善缘就对了。咱若广结善缘，咱就老伴，无逐项呢，甲你比条诶。我有钱，惊人甲我骗，惊人要甲我借钱啊。我有三好，我厝有两项，惊人来偷，迄个来甲我食。好，也是讲我有物件，人要来甲我抢，要甲我揩油，也是啊，大家一直要来揩油，或者未讲结善缘。好，咱人上惊咧，啊，都孤单，到尾老来是一直孤单，伫厝内底熬熬念，即爱注意。咱若讲结善缘啦，咱就尽量朋友伫遐会当做一个活动，做活动，比如啊，我做义工嘛好。还要做啥？做一挂工课，社会公益，去也是讲老人呐，有老人大学，也是老人呐，长青学院，学画图，学写字，学讲啥，去结一挂善缘，老一定袂孤单，老一定袂孤单，你也看咧，哦，咱人老上可怜的，就是袂讲结善缘，哈，咱若会讲结善缘呐，咱人若上快活，咱免惊人骗，若惊人骗咧，是讲吼，咱是足悲哀，哦，这是上可怜。所以心里面时时轻浮时无时就压压点爱嘞。可咱是安那有只垃圾啊嘞？咱无惹到世间只垃圾，吼，就世间的名甲利，吼，即个不满五罗恶世即个物件嘞，惹到咱的行，将咱的行垃圾去，所以咱要找家己看袂到家己，吼。所以身受大师，这是叫咱初阶就对，叫我们初阶要找到自己。结果师傅呢，吼，师傅呢，吼，甲讲你去。等下，见了等下，火速回去，汇集，等下马上要遁入，莫停留，紧嘞去领悟，佫想都无路用啊！吼，紧嘞，见性的人，现在我听我现在见性之人啊，现在人有见性人，我现在讲马上就见性啊！好，所以紧嘞，等看家己的智慧，自看智慧，吼，找家己本心的智慧出来，本性出来，紧嘞一定找。那么呢，身受大师呢，伊就说哒，我咧个心卡，就想在要来找啊。对心来说，找家己，要找家己，我都坐安尼尔，哪有法度看着家己甲狗同款呢？我若毋捌照过镜的时啊，我若知影我什么身什么形的；我若毋捌照出影的时，我若知影我什么形的，啊，嘛毋知啊。家己耳眼看袂着，鼻看袂着，家己后头好看袂着，我若知影看到我家己什么形的，毋知。啊。这个就是家己的错误看袂着就对，自己的错误看不到，看袂着家己错误，吼，所以叫这个。那么要看这个，一定要有一块镜。所以心修啊，大师啊，伊就是将这个啊，有一块镜，心啊，那是块镜，那镜台，时时的爱好清个清气，莫做世间只垃圾的嘞，莫何来。啊，既然若有来了，咱爱时时的清个清气，清气的欢声忏悔，勤拂拭，这是欢声忏悔。欢声忏悔，就是勤拂拭，勿使惹尘埃。啊，过来的实践，过来的实践，啊，四十，时时勤拂拭，做做的反省、忏悔，好反省咱对唔对？哈，忏悔对唔对？呀，阿讲回事的，不是惹点爱，实践，好，都是力行力行。好，不是叫真爱嘞。讲咱反省以后呢，唔通过好只垃圾啊，过甲人家挖来。好，时时勤拂拭，不是就叫真爱。好，好修啊修哈，先修啦。写了以后呢，就等于房间啊，人拢无人知，无人知。好，但是呢，入房间以后呢，上房以后呢，先修啦，一直过想，一直反省，一直从头过想呢。吼、哦，还是迄个时阵啦、啊，新秀啦，一个领悟一个境界。五祖明志见机欢喜，热死啊！五祖啦，咱就回想啊，马仔看到这机啊，嘛非常欢喜的是啊。即我与法有缘，我就是甲这个法有缘，甲师父的法有这个缘分哦，有这个缘哦。
吼，钢条迄个钢条线路是一发悠然。日眼不堪啊，日也是舒服啦。讲我这个呢，这个发未散的唔对的事啊，就是我卖，都是我卖去啊。我家己卖，说家己啊，我无开过，家己卖去啊，吼，卖啊，俗业降中。过去生生生世世的障道，完成这组冤业障碍障碍啦，真正重，业障非常重，所以未开悟。业障重嘞，未开悟。因为就个业障当未开过，就是足侪业障嘞，予咱足侪俗世事代志啊，无必要来嘞，结果拢直直等来，吼、哦，安尼未开过，我当去领悟着，不合佛法啦，我都无这个资格啦，得到师父传这个佛法，传这一佛法，做第六代的祖师，吼、哦，所以信修啊，确实也是非常的慈悲。吼、哦，非常的慈悲，嘛已经只用讲已经嘛有见性，哦见性，哈、哦，这伊这头前这段呢，那迄、那个叫做神秀大师呢，头前段呢，就甲咱讲，咱众生的业，众生所现示现的现象，就是安尼，哈、哦，所有现在社会啊，现在人世间呢，所有犯着的毛病啦、啊，拢是共款，就是讲伊所讲这毛病。哈，当中属于坐卧不安，直到五更啦。好，就出来底啦。啊，想想到安尼吼，无在条，未食未困的吼。啊，想到你讲五更、三更、到五更，吼，这是非常的奥妙，的一段一段这个经。哈，嘿，有的人想，哎呦奇怪，那你个当去啊，神秀闹鬼，你啊闹鬼神秀，嘿，不是闹鬼神秀，嘿是神秀，伊就伊个是。各地遐个降生在世间呐，为众生示现这个法，众生示现这个法，啊，那么咱禅宗者本来就无这个讲说啊面子的问题，哎呦面啊有开悟无开悟，唔是这呢，觉无觉，唔是，是咪？你讲我无开悟，我当下我有觉悟，我就成圣成就。你若无甲讲，我自己若无开悟，我一直逃避，我无甲你开悟是，我嘛是自己。嘛是我都成就的事啊，嘛是这跟咱家里啊，嘛心嘛是不安得着，所以啊，这里唔是讲啊禅宗啊，哦这做将来就无开悟啊，就阿个下出，唔是安尼，拢是有开悟，只是因缘啊，因缘示现，因缘示现众生问题。我一介家就一个弟子啊，哈，伊讲老师是安那社会这乱，道场这乱，我真简单。道场啊，那迄做修行人在乱的时，社会就开始在乱啊。因为社会在乱，还未乱开始的，你出修行人吼，修行人伊会乱大声，乱哄喊。可是讲社会众生，社会乱象已经到伊啊，伊是自然哄喊。啊，是这么平静的事啊，都是修行人啊，修行出家修行啊，也是高僧大德啊。吼、哦，有这学道修道的人，已经先平静宏化，告诉伊个，所以叫超越在前，超越在前。当时在某一朝代嘞，韩国元晓大师、元晓元耀大师，哈、哦，伊嘞修道，伊是修，真嘞，属于禅宗、禅宗。啊，迄个当时有三国，高丽，哈、哦，高丽时当时有三国，有三国。在战争，那么呢，元晓大师啊，加上大安大师啊，大安大师啊，伊就进前呢，开始就一直在祈祷，哈，在在祈祷。那么呢，迄个叫做元耀大师啊，在三国要在战争的时啊，伊就开始念经，开始念经，一直念经呢，伫伫祈祷讲啊，三国会当联合三国的和平，的和平统一，哈，伊暗时起来就在上经。日时用到咧上经，上到目屎就流出来。讲是安那众生在伫世间呐，会造成这对立，吼，造众生造成这对立，吼，所以真正怨叹，真正感慨众生的无耻，众生的可怜，吼，啊，同情众生，
这真真正正他是大慈大悲的大师呀。好，那么弯腰大师呢，就时时的祈祷，祈祷国家的统一啦，哈，国家众生的互相相尊重，未发生这灾异，哈，迄个人世间的不幸啊。拄啊嘞，一直祈祷在修行的时啊，哈，每一工拢为国家的祈祷，啊，甲统一了的时，弯腰大师啊，煞哭。靠我众生呢，即个今日才已经觉悟起来，才精神起来，吼、哦，非常欢喜，才觉悟起来，讲那众生到即摆才精神。那么伫道场啊，身为道场修行道场，伫道场修行的修行者，一心甲凡夫的心无相像，甲凡夫心绝对无相像。你若凡夫心呢，社会凡夫心相像的时啊，枉费上山。往会上山受众生的供养、甲礼拜、礼拜、甲尊敬、往会。好，咱若伫道场修行，心怀众生，心怀着所有众生的安慰。好，咱若像念经念佛啦，啊，比如哦，等下咱像经书来回向，啊，祈求诶国泰民安，吼啊，社会祥和。好，咱的祈祷，所以伫迄、那个一般伫做生意。伫社会顶，迄号做迄个犯人呢，即走即走，即苦走遮拍拼的生意人嘛好，吼，因为都无了解咱的心的伟大，无了解心的伟大，所以未晓讲时时做心的祈祷。那么，即现在做祈祷做的上好是啥呢？咱的基督教，伫做来真多，吼，做斋时的祈祷，暗时的祈祷，礼拜的祈祷，这是我真赞叹。啊！以后咧，渐渐最近下来咧，做那佛教嘛，有咧做基督嘛是有嘅。啊，其他有嘅教安尼做，我也未看，我唔敢，我嘛唔知到底是安尼是有啊无啦。但相信拢是有才对，拢有哈。但是咧，这点咱爱了解着，咱唔是讲哇，我是出家修行，才是爱做为众生基督。咱在家啦，时时的基督，说佛啦，甲咱大公无私的基督，大公无私的祈祷的祷告啦。拢会得应验，会应验，足重要诶。咱再时间合掌，面向东，向东向光明，祈祷诸十方诸圣神，哈、哦，菩萨、如来、圣神就可以啊。十方诸圣神，大慈大悲，哈、哦、啊，会得祝福，吼、哦、啊，我国家，吼、哦、所有人民和平共存，和平互相相尊敬，社会安和。咱若大家假使全国的百姓所有人啊，知影以后咧，早时祈祷，到祈祷啊，就佛菩萨慈悲咧，牵引我的家内囡仔会平安顺遂，心会清净，做一个有用的社会人。你祈祷足有效，做大公无私的祈祷啊，上天天龙八部护法一定甲你到护持，一定甲你到护持。所以咱在世间呐，咱。业障真重，吼、哦，业障真重，所以障碍着咱的智慧。那么了解了脱这智慧咧，就是对反省开始，吼、哦，忏悔开始，实践，莫勿再不要再犯错，勿再犯错，吼、哦，就是勿使惹尘埃啦，莫好惹着尘埃，莫去犯错，吼、哦，这就是讲。咱呐，分啦，甲咱开始。各位每一工，吼，每一工嘛，同款吼，会当爱做几多，无一定去道场。啊，尤其咱个道场咧，早时念经刷几多，暗时念经刷几多，念佛刷几多，这是上好上好，一个不二法门，啊，足简单的法门。